新北市三民新内快是嘉义县议会第十八届的正副议长，而是由内政部的专员处长南下嘉义县来颁发着嘉义县议会的议长，阁有副议长的当选证书。议长张明达副议长陈怡岳接下当选证书之后，是来强调当选的正副议长是责任的担当，未来将全力为议会阁有整体的嘉义县民来服务。嘉义县议会第十八届正副议长选举结果，张明达以35票高票当选议长，副议长陈怡岳27票当选，而后由内政部专员南下嘉义县颁发嘉义县议会议长以及副议长当选证书。感谢各位这个凡所有的同仁的支持啦，吼！大家会当做咱第十八届吼嘉义县的县议会这个议长啦，未来呢，甲咱所有的这个做议会同仁嘞，共同来拍拼，替咱嘉义县吼，这个百姓嘞，争取看有较侪这个福利无，甲咱县长嘞来好好啊来拍拼，替咱这个县民争取这个做建设，以及嘞未来，予咱嘉义嘞变一个美丽较好的这个田园城市。真感谢咱议员同仁甲伊个支持，予伊个当当选第十八届嘉义县议会副议长。那未来我嘛一定会配合着咱议长，好好来将咱个县议会来做好势，督促着咱个县政府将咱嘉义县未来整个会当发展甲搁较好安尼。张明达讲，未来除了甲副议长陈怡岳、其他议员做伙扮演好监督的角色以外，也会甲县长张华官共同努力，将嘉义县观光行销到全世界。副议长陈怡岳接下证书了后，强调未来责任重大，一定会全力为县民争取上大的福祉甲权益，并担负起监督县政的责任。最新新闻，钟立新嘉义县采访报道。